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Sophie。早上呢，一出门就看到窗前呢有这只小鸟，非常非常的小，它绝对呢是一只幼鸟，可能是黄鹂之类，我不认识。它在这儿一动不动，我觉着可能是从树上或者是哪里掉下来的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处理。我现在离它只有半米的距离，它就在这儿不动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喂它一点虫子、米粒，它的父母也不知道在哪里。你看，我觉着它的一条腿呢可能受伤了，因为它只有一条腿在动。我不知道我能不能稍微呢再靠近一点儿。原来是可以飞的，但是它为什么在这儿停了那么久呢？我试着走近再看看怎么回事。它确实是有一点问题的，你看，那只小鸟呢，最终还是飞走了。不过我真的很好奇，为什么呢？它可以让我离得那么近，只有半米远都不到。希望呢，它只是对我有好奇心而已，而不是有其他的问题。希望它一切都好。